嗨，大家好！2023年花过完了，大家过得好吗？我是秋冬团的 E。那今天呢，想要特别感谢，就是这一年来大家对于居民社群的支持。虽然我刚从才加入，但是也感那我们社群的影响力报告已经出炉了，就在后面。如果你想要索取一本的话，欢迎到后面拿我们秋冬团的影响力报告。那想要看线上版的话呢，表单这边有提供线上版，大家都可以一起来看这一年来社区发生了什么事情。那再来第二件事情呢，想要感谢大家，也征求大家支持，一起用行动撑起居民币大作。那居民币社群有非常多支持我们的人，无论你是实体的支持，你担任大方的小帮手，或是发起专。或者是你是捐款支持，给予我们金钱上的帮助，那这些我都非常的感谢。那目前呢，包括创业黑客松，或者是居民币的一些基础建设，社群小区的场地啊，或是一些线上平台伺服器，以及我们类似像社群经营，像是电子办公室、影响力报告等等，这些都是由周中团的经费来支出的。那我们的目标距离我们的目标还有点远。那捐款连结跟香油钱的那个箱子就在后面，欢迎大家一起来支持。那我们这次呢，今年想到了一个，感谢大家支持的方式，就是我们印制了大善人的烫金勋章贴纸，就是所有支持实体或是捐款的，你都是我们大善人，所以我们印制了一个烫金的贴纸，bling bling 的。那每一个贴纸都会盖上当日大抽的数字印章，那欢迎大家一起来搜集。那你可以贴在自己的身上，大善人，或者是你可以兑换我们的替代品，我们有后面的替代品，欢迎大家参考。那详细的领取方式呢，大家可以直接到乐乐购笔来去看到底是怎么样去领取，然后大善人到底这一年来非常感谢各位大善人的支持。那最后呢，要来募集大家的那个龙年，天哪，怎么消失了？有一个龙年的贺年的募集。我待会会把链接放到这一格之中，那就是希望说新的一年就是龙年，也是居民币好像也是龙年宝宝的样子，那欢迎大家一起来募集居民币的龙年贺词，那感谢这一年来大家的支持还有参与。